下面为大家介绍的是1995年全国象棋个人赛，苗永鹏和胡荣华两位特大实战对局。本局红方苗永鹏，黑方胡荣华。双方采用的开局是中炮过河车对屏风马，护进骑兵，平炮对车。局面至此红方车2平3，黑炮9退1，红马8进7，出动左马，黑方士4进5，红马7进6，继续盘和，黑方炮9平7，红车3平4。那么双方采用这个开局还是一个比较常见的不着开局。那么这个局面在今年职业比赛中也曾多次出现。那么应对这个局面，黑方常见的应对招法有这么几种一种是象7进5，象3进5，车8进5和马7进8。那么本局胡荣华特大师采用了一个象7进5的走法。象7进5和象3进5相比较的话也是各有优劣。走象3进5的话可以迅速开通车路但是也是将黑方的象眼直接暴露在红方车路之下同时这个七路炮的位置也是比较狭窄那么应对这个局面，红方可以选择炮平6继续保持对黑方车路的封锁。那么这样的话双方仍是会形成一个拉锯战因为阵型都是比较稳固的，谁也不太好突破。那么走象7进5，那么就是优点的话就是可以给七路炮闪出空间来同时也可以避免被红方点象眼。但是缺点的话就是一路车出动比较缓慢。那么实战中黑方象7进5之后，红方是选择了9进1，出横车，黑车进1，红炮平6直接卸掉中炮，继续保持对黑方横车的一个封锁。黑炮2进4，右炮过河。那么这步棋显然就是一个强调进攻的走法了飞为手平炮打兵。红方提前应对象3进5，先将3象飞起飞起中象之后也是飞为手拱兵踩炮拱卒。那么在此黑方选择炮2平7，将2路炮调到7路这步棋一走的话显然加强了黑方左侧的攻势但是也是削弱了黑方右侧的防守。那么在此红方选择车9平8这步棋感觉还是应对黑方车1平2这步棋的，尤其是说直接走车9平8，这不是直接被牵住5根了吗如果黑方走车1平2的话，红方是有一个车4进2吃炮的一个走法黑方如果是躲炮，那么红方可以再去走这个炮8进5继续保持对黑车封锁，同时飞有手打象闪车尤其是说不躲炮不行吗？不躲炮你吃了我进马踩马也是一手兑换当然也可以，但是现在黑方这个车路没有什么好的位置，提不起来。那么这样一分析的话，那么也是堵不住红方炮8进6进炮封车这步棋如果是走这个7合车，那么直接踩掉卒踩掉卒继续踩车。那退车吃马的话，这一吃炮的就不是兑换了，就白丢了。再吃马的话平炮一打车，那么就要丢子黑方如果是选择车2进5那么在这就可以选择拱兵踩车了，平车吃马再进马踩马，踩掉马之后3子归边了。躲马的话呢就直接把兵拱掉吃掉炮再吃掉炮。那么显然这个局面红方左侧的攻势就比较迅猛了。就是说直接提横车行不行直接提巡河车，那么这还是有一手骑兵吃掉的话，那么就直接炮8进6将来再去走车8进6当然这个变化还是比较复杂的那么实战中红方选择车9平8，那么黑方是选择了一手卒3进1就没有走车1平2这步棋卒3进1的话也是不想丢这个3卒但是感觉这步棋走的话也是非常冒险红方兵7进1对调之后，那么黑方右侧的防守就更加空虚了。红炮6平7平炮打马。那么当前黑方马肯定是不敢进如果是回马，那么红方还有马6进8进马打马的一个招法这样一走的话，黑方显然就比较亏了。进马的话，这是直接把底线打掉了打掉还可以继续踩马。如果是选择回象的话，还可以进马去打马进马打马，那么黑方一回马，那么红方可以进而下底炮如果再去选择飞象的话，红还可以选择飞象打象这个局面感觉黑棋也是不太好应对那么实战中胡荣华特大是选择了车1平4腰对的一个走法，那么红方直接选择打马，黑车4进4
红方啊在此是选择了一手车4进2，感觉这样一走的话，反倒是给黑方啊留下了一个车4平2牵5根炮的机会啊，弃子去控盘的一个走法啊。如果红方吃炮的话，黑方啊可以选择进车吃马。那么因为红方这个马现在想要活命的话，只能回窝心啊，一回窝心啊再去走一个车8进1啊，这样的话就相当于把通过弃一个子把把红方的子力啊全部都控到一起了啊，将来走车8平6也是非常厉害的啊。如果是飞象的话，那么在这儿可以再去选择走5进1，通过弃子啊去缓和一下红方的攻势。但是实战中，那么胡荣华特大在这是选择了直接躲炮啊，想要跟红方展开对攻。那么红方啊顺势下底炮，黑方啊现在也只能是选择回士了，因为飞象的话就重炮了啊。一回士的话，红方啊又是选择车8进5，双方展开对攻。那么黑方车8进7，车8进7点出马腿之后啊，伏有打边兵下底炮啊，也是比较强势的走法啊。但是在这的话，红方啊是走出一个妙手来啊，选择了一手炮去平9啊，这也是红方车8进6的目的啊，点出象眼。炮去平9这步棋是非常厉害的啊。这步棋一走，黑方啊首先不能吃马啊，一旦吃马的话，红方炮9进2打象就马上可以形成杀棋。回中象啊，再去走一个车8进1啊，那么这步棋就守不住了啊。不管你是选择进炮看或者是选择支士啊，都是杀棋，救不了。因为正好黑方在棋盒的位置看不住这个底象啊，进炮的话呢也是直接砍象啊，一打的话打象一将就绝杀啊，不是的话也可以直接砍掉象，因为看不住这个底象啊，所以是必杀棋。那么这步棋一走，炮去平9这步棋一走啊，那么黑方也不敢强行进攻啊，只能是去被迫去做防守啊。实战中选择了车4退3，红炮9平3，直接将马打掉啊，继续打炮。那么黑方啊是选择了炮7退4啊，因为现在也是不能直接吃炮啊。你如果直接吃炮的话，红车8平6啊就可以形成绝杀了啊，一补士在一进车啊，这个局面是救不了的，是一个绝杀啊。平车看的话也是可以直接强砍的。那么实战中啊，黑方选择炮7退4，继续威胁红马，红车8平5，吃掉中卒。那么当前黑方如果是选择平车要对的话，那么也是一个绝杀的态势啊，可以也是一个丢子的态势啊。红方可以选择就平6继续叫杀，黑方一补士，那么红方啊可以顺势把这个边炮吃掉。这个局面显然就是红方多子了啊，因为现在还是有杀，那么黑方来不及去吃这个马啊，一去应这步棋，那么红方可以顺势将马躲掉啊，形成一个大子优势啊，基本上也是一个必赢的一个局面了啊。躲炮的话也是一样的效果，平车砍底士。那么这个局面如果退底车去守，直接吃掉炮啊，马还是活马。补士的话呢，吃掉炮还是有杀啊，还是来不及。那么实战中啊，黑方是选择了象7退5，红方就平4啊，继续砍底士。黑士6进5，现在如果是退底车的话，那么红方啊在此可以选择后车平3，吃双炮啊，这个局面黑方还是要丢子。那么补士的话，红方吃掉炮之后还是形成了一个大子的优势啊，这个局面黑方也是难以撼动红方这个胜势的，因为来不及吃马，你打掉马的话进车就绝杀，吃士下底士是双杀啊，守不住啊，吃掉的话也是车4进2这步棋，那么黑方必须得提前去守啊，不守就绝杀。你一守一退炮，那么红方可以顺势进马啊，这个局面那么基本上红棋也是想拿下来难度不大啊。当然在此也可以先去走一手车4进2让黑方把这个底车退走之后再去走马3进4也是比较简单的一个残局吧，对于红方来说。那么本局就给大家分析到这儿，感谢大家观看。